Hello， 大家好，是数位黑胶兔的悠悠，今天要跟大家介绍 Cup Lab 出的一对无线麦克风。那几个要介绍它的主因，是因为它是算目前比较平价的版本里面，但是拥有比较高的多功能规格。那我就开箱来一一跟大家做介绍。Go。Hello， 那一开始正式介绍 Cup Lab 之前，先跟大家提一下，为什么可以要选择这一款，或者是它有什么可以其他一起比较的产品。目前呢、啊，这个价格区间带，那你有 WM4 就是 Pro 的版本可以选，那它有做一对一、一对二，那或者是 Santa Monica 的 B-Link 系列，就是 B2 的系列，那它也有做一对一、一对二。那只是 B-Link 它算比较小巧，它的对手是 Wireless Go， 只是 Wireless Go 没有办法一次做到一对二，可是 B-Link 有办法做到，而且它也是小巧，可以直接卡在热血上。就是如果预算到七八千，那大家会选 B-Link， 但是如果今天预算没有这么高，他们可能会选 Boya。但是当 Boya 上面的一些参数没有显示这么齐全的时候，那你就可以看 Cup Lab 作为工作上的一个参考。那我就正式开箱跟大家介绍咯，开始。那我现在就正式来开箱。那它其实本身买回去很方便，就是一个手提箱，所以你的一对二模组全部的东西都坐在里面，所以带出去很方便，买回去就可以直接用。那这边就直接搬开给大家看一下。那打开了以后呢，一样就是拥有发射器跟接收器。发射器的话，一样两支天线的是就是接收器，那一样都有发射器。好，这边有发射器。所以总共因为是一对二的组合嘛，所以会有两个发射器，那一个接收。那我们看到发射器、接收器以后，我们先个别各个介绍功能的部分。一开始你刚拿到机子，因为它在这个区间价格区间带上，它是目前唯一有做画面的，那你会比较好去判断你的电力东西。那从这边 output 这边的讯号，你可以快速的就是你的声音。就可以直接进相机或者进你的混音器。这有个缝是监听缝的话，你就可以知道说你这边收进来的声音到这里收进去到底声音品质怎么样，那要不要调大小。那我等一下从就是功能去做介绍。好，那到了发射器这边，那发射器端的话，上面这里有个麦克风音，它本身就有附自己的领夹式麦克风。那等一下之后的画面开始，我们会就是开机介绍以后，我们就用它的麦克风让大家听一下它的声音。那这边有个 line， 那 line 的话，我们可以去接我们本来的外部音源讯号，因为本身的阻抗值其实是不一样的，所以说这边有两个讯号的 in 可以进去做选择。那看到侧边的部分的话呢，这边都是盖子可以直接打开。我一开始开第一次的时候，装电池吓一跳，这盖子弹出去。它做的比较薄短小，然后就是一次就是装两颗的三号电池，这种比较好取得。可是它厉害的地方，我觉得不仅于此啊，就是你可以不需要用三号电池去供电，它有一个 USB 5伏的洞。我有实测过，不装电池的状况下，我使用 USB 这边是可以直接供电的。那不管是发射器、接收器，同样都可以用这个 USB 孔在供电。也就是说，我的最基本需求就是我只要有两颗行动电源，我就可以让这支无线麦克风做工作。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如果说你买回去你拥有哪些东西，那我觉得它最大的特色，第一个是它的盒装只有28公分，所以说你带出去不会有很大的压力，就是一个很轻便的一对二的麦克风收纳组合。那我们这边的话就是会有接收器嘛，那接收器这边我们要插线，那插线的话，现在的开始我觉得可能从2019年之后开始出的麦克风，其实开始就是它都会给一般的让我们进相机的声音转接线，就是一般那种两环的。然后跟可以进手机的三环的这种转接线，也就是说你买回去你不用花太多的再去想说，要怎么接什么的。它其实现在线头的话，它全部都有附给我们。好，那看到这个线头了以外呢，如果你今天是使用比较专业的，就是 XLR 的那种摄影机，它一样也有出 XLR 头，也是一样，我们就直接把它装在 output 的地方，就直接接就可以了，这也算很方便。好，那个。机子的接收器，我们要把这个挂在相机的热靴上，所以说它有附一个这个的转接扣片，那这转接扣片就可以直接透过这样子去夹扣，我们就可以把它整个固定上去。OK， 这样完成。好，那我们就正式来开机跟大家介绍。那我们先来到正式开机，上面这开关钮就是这边有一个，这边有一个，所以就长压，
就进入了开机。这边有资讯面板，那它会告诉我们说目前是 Channel 1，然后 B 这样子，可是它好像没有连到，所以它没有还在闪烁。我现在把另外一台机器也打开，这样子连到以后，讯号就直接进来了，很快速，很方便，很好调频。那我们可以从选单这边看一下，它其实这次做的很简单，你只要按 Sit，你就可以去设计。目前的话就是你有要 miss 或是没有要 miss 的话，就是它把你的左右音轨混在一起。好处是说，如果你今天只用一对一的时候，你两边的声音都进得出来，那你可以透过这边再去切换，可以把它调到 double mono， OK， 你就可以把它调到两边的声音做独立的分开。那我觉得在使用上的话，一对二的时候会比较需要，因为它让你在后置的时候你可以去做特别调节。好，那我接下来是按到下面是 channel 的调整，那它总共的话会有五个，就是五个 channel 频段你可以去做调节，就是 group A 有五个， group B 有五个，那当然你的发射器这一端 group 要个别分开，不然两边的发射器会互相打架，所以操作其实很简单，就是你要 mono 讯号，你要 stereo 讯号，那选好你的 channel， 然后再来。第三个叫做 out level， 那就是说你输出的声音的音质音量要多少。那我觉得这个比较厉害的是，它这边就是接收器端可以调节以外，发射器端等一下也可以调节，让大家看一下。就变成说我可以那边声音收小声一点，这边输出大声一点，就可以把一些异音去滤掉。再来 ，Group B 在闪烁 ，Group A 在闪烁 ，A B 同时闪烁，看你要一对一还是一对二，这边可以自己去调节。如果今天我想要用一对二的时候，我就送到 A B 同时闪烁，两边都打开。那这边在闪烁就表示，它已经连接到了，就表示现在 A 跟 B 都连接到了，而且它很 OK 的告诉我们说 ，A 的电量有多少 ，B 的电量有多少，然后接收器的电量有多少，你就可以当下去掌握最佳的状态。OK， 那所有商品上面的界面就差不多完成了。那这边有个 Phone 的监听，可以让你直接听到声音。那我们现在换到发射器，好。发射器这边如果要调节的话，就是第一个这边写 low 嘛，对，那这边可以去调节，你可以把你的讯号加强调到 high， 那调到 high 以后，它的讯号会比较稳定，可是相对它也会比较耗电一点。那这边可以去调 channel A 跟 B， 再下一个这个的话，告诉我们是你是用麦克风 in 还是或者是你是用 line in， 因为它的阻抗值会稍微不大一样。然后最后就是 channel 的部分，其实调节部分还蛮简单的。然后到下面这里。这是 level， 就是你的。刚刚我们有讲到，就是如果你发射的声音想要大声一点或小声一点，可以透过这边调节。那声音的主要元素可能其实是麦克风以外，然后接下来就是这边。那最后就是两个接收器，最后就是还有相机或者录影机上面的设定了。那我们就来听听看它的声音，走。Hello， 那大家现在听得到吗？应该只有听到半边的声音，因为我们现在这边的功能是就是 double 的 mono， 就表示说两边都是 mono 讯号，然后声音直接进去单边。那我这边就直接做一个调节，就一样按看得到吗？按 sit， 然后第一个闪烁切换一下，把它调到 miss， 拉混在一起 ，hello 就变双耳了，很简单吗？那我这边就是你目前所听到的声音，就是直接我们用这一套系统直接听到的声音，看一下，大家可以仔细去聆听。大家可以直接听到说，现在做就是这一款麦克风所输出的声音，我们自己实际比较过，它其实跟 WM4 的规格表现差不多。对，那我们就把声音带去外面听一下，说看到底它可以实际收音多远。那我会建议可以带个监听耳机去听，看它的细节。OK， 那我们就继续听下去。OK， 我们现在到了店外面，那我们刚刚实测啊，其实我们从这边，然后一路到最后面那边，我们大概接近可能三四十公尺的时候就到极限了。所以说正常可用有效的范围，我们会建议把距离大概拉到20公尺以内是比较 safe 的。好，那你们可以一边听声音，那我就一边回到前面。OK， 那这个就是我们这次的距离实测，那我们就把画面带回到棚内咯。Hello， 那这一期我们的 Cup Lab 就介绍到这边。那如果喜欢我们家的影片，欢迎按赞、订阅、分享。那你现在收听到的声音都是他的麦直接收进来的。那如果有什么问题，欢迎在下面留言跟我们做询问。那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也欢迎下面提出来。那我们就下回见喽，欢迎按赞、订阅、分享，拜拜。